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鲁贝。现在是下午的6点多了，现在要去河西沃尔玛那边，听说去绿洲美食街啊要开业了，我们过去那边看一下。现在大家也都下班了，这时候应该人比较多，也是比较热闹的。我们现在过去那边看一下美食街啊，现在怎么样了？都开业了没有？看一下人多不多，热不热闹？河西沃尔玛是河西这边人流量最大的一个商场了，现在又要搞一个美食街哦，后期肯定会更加的热闹了。二妈进来，不来了，不来了。刚开业哦，1块钱一串，看一下有什么好吃的。不吃啊。好热闹，现在。盒子蜜蜂，几干盒子蜜蜂？陆续有人开业了。去绿洲美食街啊！确实是有一些商家已经开业了，还有很多商铺啊还在招商当中。现在的人气啊，明显比之前的人气要旺一些了。一些商家啊都陆续开业了。之前沃尔玛门口的广场啊，平时都是空荡荡的，现在好多做吃的，人气啊也是慢慢的旺起来了。等这些商家全部开业了，这边搞成一个夜市哦。晚上过来的话，就会热闹很多了。以前这边呢，去找个夜宵吃都不好找，在这边弄了个美食街，以后晚上啊，11、2点估计都会非常热闹啊。大家觉得这个美食街能旺起来吗？欢迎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